养生侃而谈，健康如约而至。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木子。一到冬季，有些人因为天气干燥，就容易出现喉咙发痒、咳嗽的问题。那今天木子就给大家推荐几种水果，非常适合冬季咳嗽的时候吃。第一个是橙子，橙子含有丰富的营养物质，像是维生素 C、钙、磷、柠檬酸等等，所以常吃是可以起到生津止渴、疏肝理气等作用的。第二个是柚子，冬季天气干燥，所以不少人都会因为体内缺少水导致上火出现，而柚子就有着清热去火的效果，所以冬季常吃柚子对身体是非常好的，而且也能缓解咳嗽、肠胃不适等问题。第三个是柑橘，柑橘也是一种不错的水果，而且呢也有着生津止咳、润肺化痰等作用，但要注意柑橘不能多吃，不然会导致有些人出现上火的反应。以上就是适合冬季咳嗽吃的水果了。好啦，本期内容就说到这儿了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